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听说过六亲缘浅这个词？想必大多也是从算命先生口中听到过吧。按照他们的说法，六亲缘浅指的并非是没有亲人，而是与这些亲人的缘分非常浅，即使彼此都健在，也不常来往或者来往而不亲近。有些人可能觉得六亲缘浅就是福泽太浅，但是事实恰好相反。 南怀瑾曾说：“最有福报的天选之人，就是六亲缘浅的人，因为他们不欠任何人，他们不是无福之人，恰恰相反，他们是最有福报的天选之人。他们一生真诚善良，从来不亏欠任何人，即便是父母不疼，长辈不爱，婚姻坎坷，生活不顺，也没有抱怨过任何人。他们熬过一关又一关的人情冷暖。” 父母、配偶或者子女中，一定会有一个让他们饱受磨难，即便是崩溃、失落、孤独，也从来没有放纵过自己的内心，依然保留着一颗善良真诚的内心，一生向善。在一次次的痛苦煎熬中，开始看淡、放下、觉悟、超脱世俗。所以，这样的人只不过是一个路过人间罢了的人，了却了这最后的仪式。 无挂无碍，没有任何人能够打得到他，属于他的幸福呢，也会滚滚而至。仙缘重的人一般六亲缘浅，那仙缘重的人有哪些特征呢？一，仙缘重的人外表一般比较出众，容貌不易衰老，给人一种纯净的感觉；二，一般幼年时就表现出优秀的潜质，少儿时期就出类拔萃；三。 身上一般会有一处胎记，四，对己对人对事要求较高，五，给人一种神神秘秘的感觉，六，对天道有根基，有些甚至能与天界和地界的灵体沟通。你要知道，你这一世遇到的所有亲人都是你的冤亲债主，而且亲人之间的债务和瓜葛牵扯更大，所以很多亲人其实上一世都是恶缘。 因此，这一世才会你看我不顺眼，我看他不顺眼。你们六亲缘浅，说明你们上一世的欠债很少，瓜葛很小，所以你们的关系没有起起伏伏，没有太多牵扯，平平淡淡如水一般，这样的关系特别适合你的修行，因为没有太多的爱与恨来牵绊你，没有感情拖你的后腿，你很容易就摆脱亲情这个相。 要知道，修行之人最大的牵绊就是这个情字。很多人就是因为太执念于亲情，最后被亲人伤得体无完肤，所以情让你温暖，也会牵绊你的思想。很多人觉得六亲不认和六亲缘浅是一个意思，但其实两者之间有着天壤之别的差距。六亲缘浅指的是彼此之间虽没有往来，但也没有过多的嫌隙。 而六亲不认，则是发生了某些不愉快的事情，在有矛盾的前提下，导致不愿意承认这段关系。六亲缘不好的人，要注意以下几点：一，不要为了鸡毛蒜皮的小事陷入无休止的争吵、斗气、打架和相互折磨中，把精力放在自己的工作和事业上面。当一个人把事业的能量场提高后，自己的其他运势也会跟着起来。 二，只要没有原则性的错误，一家人一定不要计较谁对谁错，不要计较输赢。三，千万不要计较谁付出多了，谁付出少了。六亲缘不好的人会活得特别累，容易被家人拖累，六亲无靠，自己费尽九牛二虎之力，仿佛也摆脱不了身上的泥泞。六亲缘不好的人，一般亲人与亲人之间存在恶缘。 恶缘是什么？就是相互折磨、相互看不顺眼，甚至还会发生吵架、打架等事。但六亲缘浅的人却有一个隐藏的点：自己生而跟随的冤亲债主也相对少。这样的家人都是冤亲债主的缘，参与你这一世的剧本。恶缘多，善缘少，显示在明处的债最易还，还完自然再不相见。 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他们有他们的想法，
你有你的因果，有这一世需要修行的功课，你有你的任务和目的。你的任务和目的就是把你这一世的债还掉，然后修自己的德行，缘深缘浅，做自己就行。对于每个人来讲，都有自己的家庭，有父母的支撑，也有亲朋好友的关照。但是如果在自己成长的过程之中，六亲缘分慢慢变成浅薄，甚至出现了六亲无靠的情况，对于本身的生活来讲是极端负面的影响。所以对于相应的情况，一定要做出分析，并且及时改善。六亲无靠的女人，其实在命运之中分为不同的表现，有的人会先苦后甜，有的人是非常独立的人，还有的人在职场能够有自己的一番天地，更有的人在生活里面会遇到很少的小人，有的人学习能力也够强，他们的结果也各有不同。独立性强的人能够有自己的一番事业，在职场能够闯出来的人会获得成功，身边小人少，能够受到更多贵人的帮助，而且因为自身的学习能力比较强，所以未来的收获也不错。六亲无靠很惨，六亲无靠的命，也就意味着在自己生活成长的过程之中，其实很难有亲朋好友的帮助，一切都要靠自己的力量。这样的命格在生活中多为艰辛，但也不是不好。若在大运中能得到贵人的帮助，则事业或财运会因此而改变。家里的帮助不大，也别将希望寄托在家人中，因为很容易会受到一定的阻碍的。所以对于六亲无靠的人来讲，在命运的方面可能是比较惨的一种。六亲缘浅的化解方法，出现六亲缘浅有可能是五行的影响，因为五行比较干燥，所以克制它五行的名字。比如火太旺，可以取有水的名字，这样可以克制。认出一个教父或教母，这取决于八个字，因为八个字中必须有一个五个元素会更加强化。虽然它不能与这五个元素相抗衡，但它是活力。看看这五个元素对应的是谁，然后才能够做出相应的化解。有人说，六亲缘浅的人，这一生就是最后一世，他们是来了却前生前世的所有因果的。等所有因果了解，他们就要脱离轮回。如果你知道自己这一世就是最后一世了，你会做什么呢？如果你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，不如一起来听这样一个故事。在一个宁静的小镇上，有一座神秘的庙宇，人们传说在这里可以许下一生中最后一次愿望。这个传说吸引了无数的游客前来参拜，寻求最后一世的祝福。故事的主人公是一名名叫小娟的女子，她是这座小镇上的居民。小娟是一个性格温和、心地善良的女孩，但她的生活并不如意。她从小生活在孤儿院，没有亲人，也没有什么财富。尽管如此，她一直对生活充满希望，坚信未来会更好。有一天，小娟听说了有关庙宇的传说，她决定前往庙宇，许下自己的最后一次愿望。他在庙前燃起了香烛，闭上双眼，默默许下了愿望。他祈祷着，希望能够找到一个真正爱他的人，建立一个幸福的家庭。就在他许愿的时候，一个男子突然出现在他身边，他的眼神深邃而温柔，让小娟感到一股莫名的亲近。这名男子名叫李明，是一个外地来的游客。他在庙宇前也许下了自己的最后一次愿望，希望能够找到一个真正懂得珍惜的人。小娟和李明的相遇并不是巧合，他们被命运紧紧相连。他们很快坠入爱河，两颗心紧紧相依。他们一起游遍了小镇的每一个角落，分享着彼此的喜怒哀乐。然而，命运却是变幻莫测的。不久后，李明得知他患有绝症，只剩下短暂的时间。他决定不告诉小娟，不想让她承受太大的痛苦。他想要陪着她，让她过上幸福的生活。时间过得很快，李明的病情逐渐恶化，
但他仍然坚强地支撑着。小娟察觉到了李明的不同，他感到担忧，但李明却一直鼓励他，告诉他要珍惜当下，不要为他担心。最终，李明在一个晴朗的日子里离世了。小娟伤心欲绝，但他知道李明曾经对他说过的话，要他珍惜当下，不要为他难过。他决定用剩下的日子将李明的愿望变成现实，过上幸福的生活，将他们的爱情传承下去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生命是脆弱的，我们无法预测未来，因此我们应该珍惜当下，不要留下遗憾。最后一世的愿望或许会得以实现，但更重要的是，我们要用心去爱，去珍惜那些与我们相伴的人。爱情和幸福不会因为时间的流逝而减少，他们会一直存在，直到永远。